来个辣面条，咱们一定要蘸满红油。来，三六。哇，这么多辣椒，老公，你让我怎么吃啊？太辣了吧？还不够。哇，我的天哪，铁子们，太辣了，你过来吃吧。你吃得完，老铁肯定会给你双击的。给他一个双击吧，太拼了。有位小哥哥私信我，想看我吃麻辣版的大爆头，今天他来了，上麻椒。够不够？嗯。